水泵啊，2个这个接头啊，接水管用的。一根这个软管，哇，这个软管有点粗啊，感觉是吧？太粗了。咱们先看一下说明书，这怎么操作的，还是大概得看一下。这个英文，然后这边有中文，看不太懂啊。感觉现在的说明书都没啥用啊，算了，不看了。主要是这个接头有点困难啊，接上去就这个套上去有点困难。弄了半天还是不行啊，咱们要拧上这个，然后再套上这个管子，弄了半天，反正是不太好用这个东西。加固一下，然后这软管，这水泵68，这破盆80块。这石头100块。